这胸练得比女人还大，你也是够猥琐的。谁让你看我的？明明是你自己不经过我的同意脱了衣服，晃瞎了我的眼睛。我告诉你，刘玄火，这是我的眼睛，这是我的身体。哼，现在这是我的眼，这身体也有我的一半。往哪儿看呢你？变态！我让你看。